今年属兔的朋友贵人非常多，凡事总能逢凶化吉，有很多新的机遇，文昌星也很强，所以分析能力教育行业也很好。工作来讲呢，大力教育，力高科技 IT， 也力公关，也力一个人际关系行业、人事行业，有名才有才啊，以名求财，所以先把自己名声搞好，框架一点，人和财才能进来，所以今年财富还是好的。感情方面来讲，人际关系不错，多人尊重你，但是同时桃花也不少。健康来讲呢，不能做太剧烈的运动，容易受伤，但是平常身体还是蛮好的。恭喜发财，身体健康。